傅彦堂，我差点要讲我是刘一恒。啊，我是刘一恒，我才是刘一恒。那你不用出门，我们带你看遍中部地区的房地产，给你最多的选择跟比较，不怕买错，不怕买后悔。所以在看我们的影片之前，请记得一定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才不会错过我们最新上片的物件。开启小铃铛，按个赞支持一下。对，开启小铃铛很重要。嗯，因为随时都可以知道说我们已经上的新片，说不定这一间就是你想要的房子哦。对，那我们还是一样，就是为了大家方便，观看的人方便，所以呢，我们一刀未剪，一镜到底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呢？没有广角，没有美肌，没有美化。你不要只提美肌啦。然后呢？你们就可以看得很清楚，就可以知道说这个是不是你要的。而且我们还会顺便带附近的周遭区域、环境，你就会很方便、很清楚，搞不好可以自己来现场。对。但我们这么做呢，其实呢，就是不想浪费您宝贵的时间。看这间如果适合你的话，你来这边的那个什么周遭环境看看，再看一次，如果真的 OK 的话，打电话给我们，我们就去借钥匙，然后开门让你进去，再看里面看更清楚，看得更清楚，小心不要撞到摩托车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是在台中市潭子，对，它这边离洲际棒球场很近，等一下我们会实际走一趟。对，这里呢属于就是应该是就是那个东宝社区了。对对，因为旁边就是东宝儿童公园。等一下我也会实际走一趟，经过东宝儿童公园。我们这一户透天呢，它有整理。对，而且所以你只要边间哦，你只要准备头期款就好了。对，摊子现在真的是寸土寸金。对，那我们自己也有接一间，完全没有整理哦，没有整理也是这个价钱。所以呢，所以我觉得哇，我就推不下去。就看到这个同事间这间有整理的，就惊为天人。对，赶快来拍。而且它旁边呢，还有多出一个那个侧院，侧院小小的侧院。那这个呢有内缩，一看就知道了。对，内缩就是类似坐这个骑楼的位置，可以让那原本呢方便停车。对，那因为我们这个是边间，所以它面宽大概5.5米。看一下，这是边间哦，哎，足够你停一台车。来边间有开窗吗？有啊有，所以呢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有侧院，所以我们可以开窗。对对，所以侧院是我们的地，所以我们可以开窗。那还有就是，如果你想要停第二部车的话，因为现在很多家庭就是附近啊，要去附近有，我帮你看一下，不会说很远。这附近还蛮多停车场的，就是你可能会牺牲一下骑个摩托车到停车场那边。对啊。好，那我们进来看看这一间透天。这个呢，登记到，等我一下，我看一下哦。这间整理之前大概也是像这一间的，没有整理过的。整理之前，这一间的话，它是总共几层楼？3层楼。它登记到3楼。然后呢，它水电全部都更新过了。水电都全部更新过，你知道吗？一层楼的话，水电更新，不要小看哎、它整栋都更新也花不少钱，花很多钱。它真的花地板哈也都是用瓷贴这个还蛮漂亮的瓷砖。对啊，你知道吗？有的人没整理窗户也都门窗也都换掉。这个投资客的整理的物件哈，我是觉得都还蛮精致的哦，因为很少有投资客愿意掏腰包。水电全新，整理，还有换掉它的那个窗户，因为这两样东西都很贵，都很贵。还有厕所，这几样厕所也很通常都厕所都会弄，可是有些弄得没有说很动辄8-9万呢、欸，那轻则8-9万，对，动辄20-30万，对，所以呢，1500多万的房子，刚刚讲我们不是有接过那个。我们也接一件1500万，完全没有整理，没有整理，对，就要1500哇！所以呢，也在附近而已、这间真的不要错过，只要准备头期款就好了。我们看一下它天花板，你不用再花钱，蛮挑高的，它有装潢好了。对，我们看一下客厅有多大。客厅，因为它这个没有内缩，这个是实墙哦，对，那是墙，那个后面是楼梯，对，还算蛮大间的，
OK。然后一楼还有孝亲房哦，我们等一下去看一下。对，他们这个是就大面宽可以停一台车。老公，他这个是活路活巷，对不对？对、啊、几米路？这大这不大哦，四米路，路不大，四米路左右。因为他这个大家都有退缩坐七楼啦，可以停车，所以中间。中间哈都还可以通一台，那我们纯骂得到这边的话，总共是22坪，23坪，对，好，22.8坪，好，这个也不少钱哎、欸，你知道现在材料有多贵吗？铸铁的，真的，这个也是新的，这个这个投资客我来看一下，老公，这个我也蛮欣赏的。投资客完全没证，你就想要赚价差，哦、这个投资客我是比较欣赏的，只能摇头而已，不要再说了。我们尽量拍一些 CP 值比较高的，就是大家可以接受买房子的，的那个刚性需求。对，这一个呢是石墙，后面就是楼梯了。对，楼梯也换新过了。对，那厕所来看一下，厕所也全新打造啊。对，这个10-20万也跑不掉。对，那再来呢，这个是实心的，这是实心墙。我们有隔一个孝亲房，实心的哦。这真的是传统格局哦。这个不是实心的吧？不然这是什么？这有点轻隔间。轻隔间，但是它也弄得很厚啊，跟一个大概是一个砖头厚，它有点类似。所以这个有点类似水泥了，但是就是比木头还要结实。所以其实，老公，我第一次看到孝亲房是实心，然后还有加一些那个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这个、代表这个应该是木头的啦。应该是木头的，但是它又做的比木头还要结实，我不知道它是什么材质。所以你知道吗？这个投资客还蛮注重爸爸妈妈的隐私权。因为你如果是木头的话，是不是在里面讲话声音就听得很清楚？但是它这有窗户啊，有个对内窗。对内窗，但是这边又有一个对外窗，就是我们刚刚。这个也是对内窗，就是对着那个侧院的。好啊，一直被我打脸，对不起。来，我们看一下那个厨房。厨房它看上面，老公，后面有那个，这个应该是外推的啦，后院外推的，就是以前的增建，对，以前的增建，旧有的增建，以前的厨房应该是在这个孝亲房里面，它现在外推出来了，好看一下，那是它的侧院，侧院可以做什么？侧院哦，如果说你懒得在楼上洗衣服，楼上洗衣服可以在侧院，因为至少它这边是通风的。你也不用赶着回家收衣服，只是晒不到太阳而已。对啊，那真的要晒衣服，可以在你要晒到太阳，要在楼上。我们到二楼看看，它这个楼梯呢，还算是蛮好走。这个是贴什么的啊，老公？贴瓷砖啊，这是瓷砖，很赞，不是三角形的地板。对，二楼也是贴瓷砖哦。不是那种 PU 或者是那个塑胶地砖。好，现在我们是没有开灯哦。它没有开那个主开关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它的阳台，前面房间的阳台，后面房间的阳台。这个阳台后面的阳台还蛮大的，好大，而且它还有侧边阳台，环半圈的。好，等一下先拍我。这边更适合晒衣服。你干嘛笑？我喜欢这种换可以绕一圈哎，老公，还不错、啊。等一下再开这个门，我们绕一圈吧。二楼还有一个侧门，然后看一下这边，是别人的了。对，我们绕一圈，这边下面就是我们的厨房了。对，这个、哦、不是啦，厨房在后面啦，厨房在后面。对了对了，我是说那个下面，下面是到侧院了。对啊，那边的下面是厨房，我们现在已经走到侧院了。然后这边就是前面的路口，前面的阳台，对，前后都有水龙头，你要在前面晒衣服，后面晒衣服，或者是旁边晒衣服都可以，任君选择。来看一下有没有对，你最喜欢看对，没有，这边有壁刀，刚好我们的墙壁对墙壁，对啊，如果你还有的嫌，我就不知道怎么说了，算了，走吧。
看一下上面老公，他楼下的灯。那个投资客的物件通常都不会太雷，有些投资客还蛮雷的。你在不是指某个人吗？没有，不止啊，还有很多很多投资客，一半以上都蛮雷的。来看一下。啊，就是刚刚那个侧院。我们刚刚说有侧院，我们就可以那个什么侧边开窗了。嗯，我喜欢在。对，好，去前面。可以换房子吗？你要换什么？换这间。没有办法，不行啊。啊，为什么？这个、你知道吗？中间的位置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们那个孩子房还可以停很多部车。不是，你要开这里，开这里。好，看一下，这就是我们刚刚环绕过的侧院。对。的阳台。侧阳台，厕所照一下，老公。OK 吗？就没有对外窗、okay ，这个就没有办法做干湿分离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它的水龙头就对着门。对。好，现在这个应该是主卧室。哎、欸，它有。等一下，哦，一样的。它这个也有卫浴耶，前面。这个就是主卧室啊。对。不介意我开灯吗？哦。因为。我要让大家看一下开灯和开灯后，哇，这间不错，不一样的感觉，好温馨哦。嗯，这就是我们刚刚环绕过的阳台。这间不知道我有没有机会有客有你们会来打电话来，因为我希望是从我手上卖掉。对啊，因为我觉得这一间真的很赞。这个投资客我错失很多，这个投资客不知道是谁，他都卖掉了，他几乎都卖得掉。啊，对了，嗯。这间呢？是时间的问题，啊，都几乎都卖得掉。它的物件品质，这间已经让我非常欣赏了。品质还，它的物件品质都还不错。这个换过，水电也换过。对啊，你看又有孝亲房，而且孝亲房还有隔音。嗯，大。它都算是 CP 值比较高的。好，我们现在要来上三楼咯。三楼呢，楼梯也是不。也是蛮好走的，对。然后它是正方形的，很贴心。来，三楼，来看一下。这么大？嗯。我们没有开灯哦，一样还是很明亮，因为我们是边间。对。OK， 好、哦，但是它这个、哦、因为三楼大部分是真件，所以都是木头，好、哦，是木头。那这个呢，真件呢不用担心，它是旧有的真件。对，因为上面搭的是那个什么铁皮屋顶。对，这边厕所，嗯，然后我就觉得这边空间呢。比较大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把三楼外推，阳台外推了。对。啊、嗯，整个我们可以看到下面，这下面就是他的那个二楼的侧阳台的走道。对，你觉得这个地方可以做什么用？柜子。都可以啊，但是柜子这边有采光了、啊。是柜子。啊、嗯，这边是可以放柜子。对。啊、嗯。就是做那一种请家设计有没有？做这样柜子有没有？嗯嗯。贴在墙壁那一种的。嗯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前面这间房间是神明厅 哦。这神明厅很大。好，现在是没有开灯哦。这个大概五米，超过五米的。那我现在开灯哦，来，温馨感来了。来看一下上面。好，有开跟没开差不多。水塔应该在上面，我看到了。因为很亮。水塔在屋顶。这个前面的阳台。看有多大。哦。这边，嗯，这个也是换掉的。嗯，对啊，它整个都拉皮了。对啊。嗯。所以你知道拉皮这样整栋要花多少钱吗？我看它原来是这样子，我原来是像对面这样。对啊。嗯。你知道吗？这至少要花两三百万跑不掉。要。哎呀。真的。好，那。我们没有夸张啊。所以你不用再花现金整理房子了。嗯。走吧，哦、很赞哎、欸，老公，嗯，老公这件好赞哦。我
上面是铁皮屋顶。对啊，我们等一下。这边是热水器。这没有天然瓦斯哦。对，这里没有天然瓦斯。然后一二三楼全部都是铺很好看的瓷砖。对啊，而且这边很高。嗯。好，我去关一下总开关，等我。这间应该秒杀。我觉得这间是真的是秒杀。不知道还有没有机会，不知道有没有机会。如果喜欢这件，赶快来抢位置下斡旋，因为这件真的是秒杀。来，我们到那个几楼？一楼。一楼。好，我去关总开关。老公帮我拍一下那个建筑物的外观，看一下它的铁皮屋。哦。上面是，它是圆弧状的铁皮屋顶，圆弧状的。它那个铁皮屋是不是有换过？侧面看一下。全部都换新。哎，真的哎。对啊，全部都换新。对啊。哇塞，这很花很多钱。嗯，好，我们去旁边那个路口看一下。站吧，这间不是我们说了算，但是还是有人嫌，我不懂。你看前面也是在整理，来看一下。哇，这间应该更贵，因为是大马路路边的店面。我告诉大家，嗯，有没有看到好的物件，在你能力范围之内，赶快买。嗯，真的，嗯。至少这一间呢，只要准备透气管，它全部都帮你花了很多心思整理的。嗯，哦，那我们去开车吧。我的车在那边。我知道，我看一下。嗯，这边呢，早上呢会有一个小市场卖菜和卖水果。早市啊，有一个小小的早市。这里是东宝社区。嗯，来。我们曾经在那边卖过一件，你还记得吗？哎，对，多少钱？已经卖掉了。几年前？四年前吧。四年前，那时候九百多万。对，那我那间是没有整理的。对，那四年前九百多万哦，四年后这个1500万。嗯，好，扣掉整理300万好了，多少钱？嗯，但是这一间那一间哦，卖那一间九百多万的，它的地坪不到20坪，它。而且它没有这么大的面，所以我没有，我是只要说房价是在跌吗？房价当然是在涨啦，当然不是每个人都会认同。我有房子的人，我也不希望它跌啊。为什么每个人都希望跌呢？我也希望跌。为什么？这样屋主才会便宜卖房子，我们比较好卖。你想太多，我希望谈好溢价。哎，客户砍个200-300万，砍个300-500万，那是屋主说好，没问题，那是我买。那是那个通常都是缺钱的屋主。对啊，可是我在想，应该没有人会希望说大家都缺钱，然后他最有钱吧？但是真的在跌的时候，大家反而不敢买，因为怕说之后买会更便宜，都是这样，跟股票一样。在跌的时候不敢买，在涨的时候也不敢买，那你什么时候要买？什么时候要买啊？嗯，需要的时候就要买，有刚需就要买。你需要房子，该买还是得买。对啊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去年买的房子，那时候买1300万，现在已经行情到1500万。我没有说我夸张啊，我说的是真的啊。好，
那我们往那个洲际，那我喝一口，我口渴了。洲际移动。走吧，左边右边老公，先右转。因为我是潭子，所以我很清楚，北屯买不起，都已经跑到潭子来买房子了。对啊，如果你再找北屯的房子，而且这边很靠近北屯洲际啊，然后你又下不了手，北屯的高房价被北屯的高房价吓到的话，这间是很可以的，因为这间的价格相当于北屯的三房的价钱，三房的价就是花下价买透天，而且又帮你全新整理好了。哎，老公，等一下记得还钥匙哦。嗯。所以你们要看这一间话。尽早跟我们约时间，我们去拿钥匙开门。其实不要说北屯三房，这边的三房就已经要1500以上了。对啊，光是这边的三房就要1500。你说的是华夏吧？对啊，比较新的哦，都要1500。对啊，没错。那你不要小看前面那个对面那个店面哦，这应该2000起跳了。现在的店面很多都两，东宝的可能看还有没有2000。这边啦，这边有新盖的华夏啦。对啊，就是这一周超过1500。对啊，那你还说、就是公园？那你觉得我们的会贵吗？而且现在新盖的公华夏就是旁边的公园。啊，这家的素食店很好吃哦。东宝儿童公园。好，这家素食店很好吃哦，生意很好哦。然后你知道吗？刚刚我们比的那个新建案那一块空地啊，盖的那个新房子啊。盖的新房子，现在的华夏都是公设比很高。嗯，我们刚刚的那一间房间的格局都还很赞哎、欸。嗯，当然啊，它也不是说没有缺点，它缺点就是屋龄比较旧。对啊，它是屋龄比较旧。屋龄比较旧，以前的建材都是很实在的，它又帮你拉皮。快快快！我们怕红灯啊。那比要超过它吗？左转左转。不用超过，慢慢。那你快什么呢？因为我怕红灯啊，因为那个红绿灯很快。来看一下，很快就到了洲际。这边就是洲际棒球场。对啊，不到2分钟你就可以到洲际，所以这边的房价是可以增值的。像现在旁边都在改了，我们可以看到洲际。我们买房子一定要买地点好。嗯，那你看哦，那个那边这一栋大楼，这栋大楼，啊，这边正在盖那个洲际 W，、啊、也是1500以上啊，1500-2000，啊，现在如果有人拿出来卖，可能也快2000了吧。你还记得我有个朋友叫善云吗？他买那个1200多，他预售案他就已经去下手了，因为他是真的是刚性需求，所以他去买了。当初他买的时候是多少？1200多。那现在已经盖好了，入住了。嗯。他现在的价值是多少？他有说1500多万。对啊，所以我们这就真正的是华夏价买透天了、啊。这间开价1520万，1520。好。好。那我们这边再往前直走哈，过这边刚才过崇德路了，好，过崇德路的商圈之后，往前直走就是中山路，好。上面这一个呢，就是74号，所以交通很便利。对。好吧，难得有一间比较没有抗性的透天，推荐给你。对啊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如果再不喜欢，我们现在很难找到一个比较，要怎么说呢？因为真的都天价了。我们自己拍都有这种感觉，因为越拍越贵，不知道要拍什么。当然我们也会持续拍啦，只是你们看到的很多都会比这个 CP 值还要低蛮多的。OK， 那希望你们会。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来找我们。我跟你们说，这边走到底就是慈济医院了。嗯，对，离医院也很近了、啊。对，OK。
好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那如果真的还是不喜欢，没关系，就是挑一下我们之前拍摄的那些影片的物件，好，找找看有没有你喜欢的。那你的亲朋好友有在找房子的，请帮我们推荐、转发、分享、介绍。有成功。如果有机会可以让你帮我们成交，我们一定都有大红包。对，我们真的很缺业绩，谢谢你们，也拜托你们。好哦，谢谢你们，拜拜，拜拜。